极大已经在6月28号正式解散州议会，迎来选举。向媒体高喊“我还会再回来”的沙努西，究竟有没有机会再度出任大臣呢？首先回顾这个稻米之乡过去几届选举结果，我们能看出它是一个摇摆不定的州属。用政治术语来说，政治钟摆就是意味着权力总是更迭。另外也有迹象显示，新首相效应也是影响极大政权更动的因素之一。2008年3月8号的第12届全国选举，反风狂吹，全国迎来了政治分水岭。尚未共组民联的反对党以避免三角战的形式获得佳绩，并且拿下四州政权，其中一个就是吉打，让这个自独立以来都由国政掌控的州属首度落入由一党主导的阵营。不过来到2013年的大选，纳吉发挥了新首相效应，国政拿下了21席，成功收复失地。可是2018年第14届选举的时候，吉打政权在变，西蒙的席位刚好在一半，但是是拿下最多州席的联盟，又是联邦政府拥有较大的主动权，所以在土团党接纳跳槽的乌董党员的情况之下，西蒙组成了弱势州政府。然而在2020年喜莱登政变之后，由于呢这个土团党的离开以及两名公正党党员的变节，让吉打政权再变，由一党领导的国盟执政至今。我们已知，在2022年的全国大选中，绿潮已经渗透了整个吉打，所以本届州选，西蒙或者是团结政府是否还有机会取得更多的席位重新执政呢？这个答案只有成绩出炉之后才会知道。不过，这里可以带你来看看的是目前的局势。首先，2022年全国大选，国盟在吉打15个国席当中拿下了14席，取得了非凡的成就。如果我们把国席成绩划分成州选区票箱来推算的话，假设选民国州投票倾向一致，那国盟的赢面偏高，即使是西蒙加国政，最多也只有8席。再来不得不提的就是国盟这边的大臣魅力。沙努西确实是一党能否继续执政吉打的因素之一，尽管他所掀起的槟城主权论以及向槟城追讨深水费等等的课题呢，并不是什么新鲜事，因为吉打州从1996年到2023年经历了改朝换代，加上内乱，前后撤换了7-8位的大臣，而几乎每位大臣无论是来自哪个政党，在任内都有对此和槟城政府或者是中央政府来进行交涉，只是沙努西那不怒都敢言敢骂，很平民的领袖作风，在非马来人的群体当中是骂声不断，但是在国盟支持者当中呢，却非常瘦弱，为国盟加分。所以对团结政府来说，吉打是一场硬战，因为从台面上来看的话呢，国盟几乎是赢定了。但是相较吉兰丹和登加楼州，吉打又是团结政府最有希望突围的州属。况且别忘了，吉打从2008年至今选举都是充满变数的，而现今联邦政府是由首相安华领导，所以就不知道新首相效应会否再度发挥作用。另外我们也看到了西蒙加国政是打出了统一政权的口号来叫战呢这个吉打的绿潮，希望透过发展牌打动选民，而公正党总秘书塞夫丁更是扬言会驻扎吉打，主导西蒙国政助选员反攻沙努西，逐步揭穿沙努西做大掩饰无能的真相。所以对西蒙来说，只要乌统争回去年痛失的党员铁票，让马来选票的取向回流到55-45的水平，再借助非穆斯林的选票以及少数游离票，就有机会拿下吉州政权。当然那只是团结政府最理想的状况，问题就在于乌统能否收复失地，能否恢复元气了。有分析说，如果让一党继续执政吉打，他可能会成为下一个吉兰丹，一个一党永不败之州属。